他校园打呼声惊天动地，徐娟的听力堪忧。我朋友啊，婚前他可以接受打呼很大声，他还觉得说，哦，这旋律我睡得很好。后来严重到说，哎，你去客房睡，就真的分房了。我打呼也很严重啊，可是我老婆，她好像蛮喜欢我打呼。不是他的打呼声是那种高铁2台交汇的那种感觉。哇塞！我觉得改变不了他的打呼，那我就只能改变自己，我就把自己弄聋掉。今晚10点，福尔问创快筛小明星大跟班。